大家好，我是王淑芬老师，为各位示范红包袋小书。首先呢，你可以运用旧的红包袋，把它裁成正方形。先将这张正方形呢折出米字线，对角线要折，每边也要十字折。接下来拿成菱形，左右两边折到中间。从中间对折，利用中间这道折线，你可以往外撑开来，然后把它压扁。利用这两道折线，就可以像这样子。现在我们底下已经有一个菱形了，接下来就像折纸鹤的方法，利用这两道折线，你可以往上打开来，从底边折到中间，先往上折，再利用这个折线把它折到后面去。先往上折，再利用这个折线折到里面去。然后呢，头部呢也是一样，先折一下，这个地方先折一下，然后呢把它往下压，露出头，白色的部分。现在鹤的样子已经折出来了，把上面的开口的地方折到旁边，这样子我们将来就可以在这个红包袋里面呢，就可以放进压岁钱跟一张爱的小书。然后呢，你先把它往下折到大概这个地方吧，然后就可以把它塞到后面去，好像信封一样啊，它就可以收起来。这是利用旧的红包袋来制作为一个全新的，有一个纸鹤形状的红包袋。那鹤呢，又跟恭贺新年的贺同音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制作为一个红包袋小书，写上贺新年。然后打开以后呢，不但可以在上面写一些话啊，放入给孩子的压岁钱，最重要的是你还可以写一张小卡片或者是一封小信呢，写一些给孩子的祝福。我想这就是一个最棒的亲子的一个赠礼吧，新年赠礼吧，也是给孩子一个很棒很棒的很不一样的压岁钱，利用旧的红包袋来制作。